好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我们要找一下今天要吃的冰在哪里。好，苏格兰经典牛奶冰淇淋。呀，可以帮我们打开吗？麻烦那个 Lodi 帮我们打开。哦，小心哦。好。哎，你会开吗？好特别哦。哦，好美哦！哇，要拿什么？超漂亮。布丁吗？芒果的那个。我们用切芒果帮忙。你说爸爸，请麻烦你帮我。麻烦你帮我。看起来好绵密哦。产地在英国。我要谢谢。完了，太好吃了。真的。太可惜了。嗯，没关系，好了就可以，谢谢哦。好漂亮哦。超漂亮。弟弟，这是什么味道？你有闻闻看吗？奶味重吗？你觉得？重的。我们的创意吃法来了。创意吃。这个仙草是没有调味的，没有糖的，无糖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加冰淇淋一起吃。乐婷，对，帮他取个名字吧。这道甜点叫黑白配。那你有自己在想看别的吗？有一个叫那个八卦什么？八卦吗？你说圆圆的那个？对。太极。对，太极。对，太极。你看太极。和谐的太极。应该要好漂亮抓一点点在这，然后再抓一点。我懂你自己用，你可以用汤匙。太难了啦，试试看啊。没办法。你可以自己用汤匙试试看啊。而且刚好是圆的碗呢，有机会哦。超好吃的。你要跟爸爸说什么？爸爸谢谢。我们不是不让 Frank 吃，因为 Frank 喉咙痒痒。等你好了再给你吃，好不好？Frank 专心的在玩他的球，蜂巢挂球。